面吗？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旁边有蚊子了哈。等一下再玩一下，要走了，有很多蚊子了。等一下你又被叮的一个一个包。那你现在在用脚画啊？你在用你的香港脚画？哇，姐姐给你这个魔法棒很好画，对不对？画得超清楚的。啊，等小心后面，依依小心后面，姐姐在后面画画。来，你站起来，不要再后退了，你会踩到姐姐的画。你看姐姐在画那个是海豚吗？她会画海豚呢。咦，这里有一个海豚耶，你看，这是海豚耶，真的，真的耶，那个姐姐好厉害，还有画海浪，那个海豚这样飞起来，哇，啊，你画一个很大的嘴嘴啊，你画一个超级大的嘴嘴。好了，好了，那把那个火把棒放旁边吧，那手擦一擦啦，丢在树那个树下。好了。不要踩到我的头发。哦，今天这里很好玩啊！我怎么掉到山洞里去了？你怎么挖一个山洞害我掉下去？来，你先去换衣服，妈妈在跟你说话，你要专心听妈妈说话吗？妈妈要帮你换这一个很帅的衣服。哇，十八当人兴气散。哇，真的，这个好好看哦。这个是去菲律宾买的，很好看耶，怎么跟我一样帅啊？